还挂那儿呢？我球带都回来了，都取回来了。我爸是负责卷黄豆的，负责包装、灌蛋。别灌这个了，使那个吧，这个封完封不好，再开了。啊，使那个吧。这些都是啊，都是。你这袋子得买有条数啊。你看这一里边1500呢。这个我订的是5斤的袋，到时装2斤、3斤就搁这一袋得了。行，咱要不这领整就别整那么麻烦了。呀，我拿屋去，直接就拿了。行，这是1500个。哎呀，这系的还挺结实的呢。这玩意儿怕开呀，它系的结实。我这的是红颜色的吗？实在瞅这样还行，挺好。看红的会撒哈。我看看，我看这瞅的，第一次我要看这瞅挺，是行，挺新鲜是吧？这蛋质量也挺好。就直接就来了啊，不光啥了外头搁别的包装，搁白的。啊，还得搁这个。呐，那行，是不是行？行，海伦大豆，自产自销，不用搁那个塑料的了，不搁塑料了，本身都是塑料。对，挺新鲜哈。样子挺好看，看看装5斤好像装不下，还得装3斤。装下点，5斤没问题。这个封包机，我那封包机在屋呢，搁封包机封。封包机天天封能装下。能装下5斤，轻巧。不信你试试一会儿。这个还能好装呢。不试试呢？那老太太试呢。你看这玩意儿干啥可快了。啊，这袋好灌呢。你看这5斤得多少玩意儿？你看看。没到呢，没到呢。呀，那我这封口机不用了。不用了。我滚你。哎，你看5斤0两，是不是5斤？对，5斤多，行。这没剩皮。对，这个试验一下子，你下个那。这个先搁这会儿，再拿个皮儿。咱俩一样的。去下皮。哎呀，一边沉一边沉。他俩跟这个他俩一边沉的。去皮。哎，这回装就行了啊。这回你搁它负压秤看看这啥样。行。行。我这个不吃了，拿过去。我请那封包机去。这家伙想这招是倒着的，灌快。倒快啊！这是双节的。我买这个是双线的，手机咱们借的不是单线的吗？你先研究吧，我们先灌着。哎，你看看人家好啊，服务态度啊，因为你线上了哈。哎我操，有点浪费线了。你要想家不会洗的呢，手不活。拿剪个脚去。拿剪个脚去。封上了吗？封上了，这不就这样式的吗？对，就这样式的。但是咱们领整，这有点像。这些奶不会吃。能关上了，能关黑了。啊，这回就好点了哈。这双线的结实上。双线的结实。行，封个蛋吧。搁这儿打对线呢。手机没电了，跑屋里。这技术活全是我媳妇的，我这个玩意儿一窍不懂。这是多少的？33。标点一看就知道多少。对你到今后别给好朋友发差了，你就整的挺不好，是吧？没事儿，咱们这忙乎的，有时有可能发差了，到时候再找咱们。再联系是吧？哎。都卷着拿，手拿。好嘞。你先贴去，我再给这打。行，我们3个人先贴着啊，你先给那打着啊。一接下来，往那袋上一贴。几斤的？2斤的，这得有。先给这白包书贴上标签装上，整完一样是一样。这个可以一样整。这个到时候就能发货了。你就可以一样整一样。
整像利索一样。这不就能发货了吗？这不饭豆的饭吗？你写一个就行。饭豆就写零豆子，反正你乐咋写咋方便你就咋写，标记一样就行。你得标上，到时今儿处发差啥的，你到今后不好。哎，这你看这回就会了。这点这包装卖完了，咱就使那新包装。对，不使这个了，不使这个了。这个都包上了，就使了吧，要不然的话白瞎这包装了。对。到时候实际发货，赶上谁就是谁的了。这线这个整的长。不是领丁那啥的事儿，秃了的事儿。我这硬件啊，那不费线。你费点线也没招，刚整。这个3斤的。还有点手不好使呢。有点不习惯呐。这领丁刚整能那啥了。2斤。零豆2斤，饭豆2斤。这我就。这弄个袋子，都上袋子。不是，你这不能挑他们。还有一个打单子和单号呢。还不知道谁买呢，到时候对你不能装啊。你就是这个三斤的在这摞，2斤在这摞，饭豆跟黄豆分开就完事儿了。对。5斤的一摞。对。他要哪个到时上哪一拿就完事儿了。这个手臭了，这个打不是好。行吧，那咋整？大家多多理解吧。我妈今天给我们炸泡饼吃啊。我看看我这照照能不能炸好，还行，是不是瞅着挺好的？挺好哈。出锅了。完事了，我张自己爷俩回去吃饭。好饭了。好饭了。啊。我把这个封上。快几个了？妈妈，酸菜汤，炸泡饼。这个也平了吧，宽了吧？平了吧。来，整袋子我倒这个。这是好的了。一会儿搁它直接灌那就行了。走吧，吃饭去。瞅瞅这一堆儿一堆儿的。那是饭豆子，这是黄豆。这号营整的好哎。多好！粉条捞的正是时候。粉条啊。五花肉炖在粉条里，捞别的菜。这伙食就老好了，这个老知足了，这伙食。这炸的泡饼。别管它了。来点辣椒油。找着辣椒油了。找着了，啥事儿？先给我汤热。今天又是小黄豆灌袋打包的一天呢。今天好像没有昨天冷啊。没昨天冷，这样昨天给我冻的。这地方是北方了。昨天往这里下的小雨，但是不大。这种我12点起来，我还没下去。就下降了。那也是这边也下的。谁到几点下的？就我妈给咱做的后勤部长做的泡饼。妈，这饼炸的真好。那你说比咱呢，都吃痛快。这领领使这封包机也不会使啊，线头长的长，短的短。线头长。还有的不行了，给拆开又松封的，还有个别的2次包装那个印儿。有的口碑往上拆了松封。这个印使的这里头要顺多了。12点了。做完夜饭11点半正好。你经常可能现在吃2顿饭了，咱们还吃3顿饭呢。你们2顿饭没有活行，像咱们这些活，你吃2顿饭有点饿。那时候咱们8点多钟吃饭，是不是吧？咱这5点来钟就吃饭，
那不行。今天吃饭换桌子了，那个桌子给下午没拿回来。多称吧。我来个火大，啊，一扎这个气儿，就跟咱封那小袋似的，你放劲儿就瘪。其实我那回炸的好多了，我那回炸的厚了，熟了吧？厚了。刚刚太厚了，刚熟了。我爸来了，可下午没干讲，给这俩老头太累不下。忙过这几天就好了。是呀，不是。接孩子，干活就干活。真好。我快调了，有大出锅了，我就烤。因为这个皮儿还特别脆，时间长了特别不熟。妈，给我炖面了，炸大果子都能吃。能吃了吗？不能吗？你苦着呀？知道了，差不多。我给海伦订个灌袋机，自动灌袋机。这灌袋了？对，就是家里头，我看那个视频，自动灌袋那个感觉挺好。这要是个人工，我爸讲话，这可真灌不起。这是咱家都灌半个月不得啊？就灌袋腰秤慢。对。那以后人工没问题，腰秤嘛。我买一个，看看那个哪能那个咋样使，明天就今天晚上就能取。明天就能使了。对，明天就使。这吃几个都不知道，失望了。我吃好几个了，反正我可没少吃了。明天对你就这么回来，你就干活慢就不知道，你这样干活你自己就能吃的。那是这样放的。关键这饼小，还吃不饱，不吃。一个顶俩。下午咱们一个。说差了。今天只这么小吃。好像是4个。好像是4个。4个跟你也不多。这饼徐永琪都是吃仨。他愿吃这饼，其实他不够，真吃吃一个半。这一大盘子不够饭得多少玩意儿？你几碗面呢？还不够？3碗多。这我妈还怕碗不够呢，够吃的这一大盘。吃完饭了，一会儿上下午再整整黄豆、灌灌袋啥的。今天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感谢大家对我的支持跟喜欢，明天见，拜拜。